教导者就要好好的装备自己哈。这些属灵的教导者，这些委身在信仰教育的教导者，就要把自己装备好。不管是父母、母亲也好，父亲也好，牧者也好，辅导老师也好，或者是团契的辅导也好，或者是属灵的长辈，他们必须一定是一个很清楚自己是一个真正重生得救的、有生命的人。除了有爱人之外呢，更知道的另外一个就是说，对人的灵魂很有强烈的那种负担，同时也清楚这一个服事是一个全人投注的一个大事业不是只有说我去做一件事情，而是这是值得我们用一生投注的一个大事业。所以呢，我们的装备不是只是一个局部的装备，而是一个全部的一个装备教导者本身自己的经历，其实是一个最棒的教材。这个是很实在的一件事情。好，首先我们在属灵上面，我们要怎么样子来使我们得到一个好的装备我们也一定要有得救的确据，跟神建立一个救和被救、主和仆、神天父主和仆、救和被救的一个关系，造和被造的一个关系。我们一定要有确据，我们是属神的人。很多的人没有办法在这个部分很清楚如果没有办法很清楚知道自己是属神的人，接着下来就没有办法清楚知道儿女身份。我们有两个身份一个身份在世界上，我们是我们的肉身父母的儿女。但是当我们成为神的孩子的时候，我们还有另外一个身份，那个身份是天父儿女的身份。而这个身份是一个尊贵的，是回到了神创造照着他的形象所造出来的那个恢复那个形象的那个尊贵的样式。因此一个基督徒要很清楚的知道自己有一个非常尊贵的身份。当我们知道了我们是天国的公主和天国的王子，我们晓得我们的身份是这么尊贵的时候，很自然的我们在我们的言语行为以及所有的展现人际的关系穿着人际的互动上，自然就会不一样。因为我们是天国的公主和天国的王子，所以要拥有这一个身份，一定要拥有这个身份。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是很喜欢问基督徒说，你跟神的关系是什么？然后好像是朋友我有困难的时候向他祷告。我想不是，我们跟神之间不是只有限于这些，我们所相信的这位神是一个又真又活，是值得我们怎么样用我们整个的人投入的一个信仰，让我们整个人可以摆上的在他面前的一个神。我们的神真的跟别的信仰，当然这个在外面我们不能讲但是我们只能在这里讲说，跟别的人所信仰的他们所信仰的那个神真是截然不一样，截然是不同。好，不只是要有这个儿女的身份我们知道不知道？所以我们现在祷告，我们到底是怎么个开始？主耶稣啊！我知道在我不知道你们的祷告，但是我们是不是在祷告里面，我们说天父，天上的爸爸，你知道啦，我遇到了困难啦，你比谁都清楚啊，天上的爸爸，解决吧。你有没有这样跟他撒娇过，跟他耍赖过？很多人说，因为他是神，所以好像神，你知道，在我们的中国人的那种概念里面，说到那个神，好像他就非常的很尊严，很尊。事实上，我们的神不错，他是一个很严肃的神，他是一个公义的神，他是一个正直的神，他是一个很有尊严的神。可是他跟别的神又有不一样的地方，因为他也有什么样慈爱，他也有容忍，他也有包容接纳，他也可以让你耍赖到你可以吗？
滚在地上跟他耍赖。他可以这个样子，但是我们跟神的关系今天是建立在什么样的层次呢？只是因为你救我，对不对？我谢谢你用恩主的宝血洗净我，除尽我一切的罪。OK，that's all。我们的 relationship，that's all。或是我们跟神的关系是可以进入到说，天父我不管了，天上的爸爸，你看啦。圣经有没有描写？有一个王很可爱，对不对？当那个敌国的王写了一封信来辱骂他们的时候，他把那个信拿到，上面就摊开，神啊，你看，我们今天会不会做这种事情？大概我们很少，可能说，如果做这种事情的话，我们是不是好像对神很不尊敬？但是不要忘记，我们的孩子怎么样跟我们耍？我们的孩子有没有跟我们耍赖过？妈，给我了，我一定要了，人家都有，我怎么没有？有没有耍赖过？有。好，因为我们的儿女对我们的耍赖的态度，有的时候也可以跟我们的天父是这个样子的，因为我们的天父是决然的接受，因为他是我们的爸爸，天上的爸爸。这就是神的儿女。什么叫做神的儿女？就是我可以跟你耍赖，我可以跟你塞奶，我可以跟你怎么样？不管，你要负责。但是今天我们很怕，我们真的很怕。我们就如果我这样做，会不会对神很不敬？然后神突发怒，手指一点，我就。不要忘记，可以的，因为他真的是爱的，爱到就像我们跟我们孩子在互动一样。我们平常怎么样跟我们的儿女互动，我们就拿这种互动的模式去跟我们的天父互动。如果我们很清楚，他是我们的天上爸爸，我是他的孩子，绝对可以是这样的互动，而且这个互动是很有意思。有一次我自己生病了，而且发烧。每一天晚上就是38度5，快39度，然后连续1个礼拜，医生看了也给药了，吃了都没有用，就是这么1个礼拜。然后每天晚上睡冰枕，白天去上班，白天就好一点，37度。那我不能够说我发高烧不能上班，我不能赖床，啊，白天就好一点，37度多，然后就是这样，然后去上班。一到了晚上洗完澡我就回来了以后就。38度，快39度，然后就去弄个冰枕，然后就吃药怎么样？1个礼拜，到了后来我真的受不了，所以到了星期六的下午晚上，我就跪下来，我说天父我不管了，我已经烧了1个礼拜了，每一个晚上都是这个样子，你来医治，我交给你了，你来处理了，你负责任。我今天晚上。求你让我就解决我的退烧的问题。很有意思，我祷告完了以后上去睡觉，也不用冰枕了，就一觉睡到天亮，第2天就好了。我曾经这样耍赖过，我耍赖完了以后，我觉得哎，真棒！原来我的爸爸是这么好的一个天父爸爸。我当他的女儿真的是太好了，因为他什么都有，我什么都可以向他。这个就是儿女的身份的经历，让我们每个人都去经历它，特别是让我们遇到困难的时候，然后成功的时候，对他，爸爸谢谢你，太好了，你帮助了我。我真的每一次碰到了什么样的事情啊，只要我完成了以后，我说天父谢谢，好了，谢谢你，我知道你帮助了我，但是一困难的时候，我也会叫。有一次，我正好在赶董事会的东西，我电脑坏掉了。然后那天又碰到周末，技术中心的人全部都休假，我正在赶东西，我就坐在那边，我说：“天父，我的电脑坏掉了，我不知道怎么办，我不管了，你一定要处理。”然后那天我不知道是怎么搞的，我就起来啪啪打了那个，我就有一点点好像也在发怒，也在泄气了，就啪啪打了那个。主机2下，
嘿，嘣，他出来了。那个时候我就说：“我说天父，你好可爱哦，你怎么用这种方法？”OK， 其实每一天都可以跟天父对话，随时都可以跟他讲话。但是很多的时候，我们好像跟神讲话，好像只现在安静祷告，闭上眼睛，在某一个地方跪下来，噔，这个才是。不要把我们的天赋限制的那么狭隘啊！随时你都可以跟他讲话哈。OK， 拥有神儿女的身份，你就是可以这样享受这样子的一个生活，经历罪的赦免的喜乐哈。罪有没有被赦免？当我们犯错了，我们认罪悔改以后，我们还有没有那个罪恶感一直在这边梗在这里？如果我们一直有这种罪恶感梗在这里，表示我们没有经历到罪的赦免。我们应该是很喜乐，神天父谢谢你，主耶稣谢谢你，因为你赦免了我，让我不再被这个事情来捆绑我哈。很多的时候，我们很容易怎么样，成为被恶者捆绑的一个人。有一个年轻人，他在这个地方哈，他学了一个很可爱的功课，他做了一件不对的事情，然后他就祷告求神赦，但是赦免完了以后的时候，那个阿门站起来往后走的时候，那个东西又回来，然后他就说：“神，你没有听我的祷告，我刚刚已经祷告过了，怎么样？”哦，弄了好几天，这样一来一回，每一天几乎都是这场战争这样打了一段时间。打了一阵子，他已经快受不了了，所以有一天呢，他就，神也给他智慧哦，所以他那天要去祷告的时候，他就带了一根竹子，带了一个棍子，那去了以后呢，他就跪下来了，我说神，我知道你用宝血洁净我，赦免我什么这个罪，我相信你已经赦免了，你也把喜乐赏赐在我的心里面，阿门。然后完了以后，他就把那个棍子就插在那个他祷告的地方，然后他一转头哦，真的那个意念又来了，你犯了什么罪？你没有什么，又是那个控告的声音，然后那个罪恶感又怎么？然后他就说回头，然后他就说，你看，神赦免我，我的天父赦免我，主耶稣的宝血洁净我，这个就是证据。当他对这个恶者不断的来干扰他的那一个罪恶感的一宣战的时候，那个喜乐马上进到他的里面来，那个控制他的那个罪恶感的那个就跑掉了。他很喜乐，然后他就一直见证说，神赦免我，主耶稣的宝血洁净我，我再跟这件事情上没有任何的瓜葛了，一种喜乐。为什么我要特别强调这几个东西？因为我们要去告诉小朋友的时候，他要跟神建立这些东西。神一定会说：“老师，我做错事情祷告，耶稣真的会用宝血洗掉我的罪，然后天父真的会原谅我吗？”你要知道啊，刚刚信主的孩子，他可能在这个部分，他想要更深的了解，他会问我们这个问题。如果我们自己没有去经历的时候，我们会说，圣经这样说的。如果我们经历过的时候，对，他会原谅，老师也有过，怎么样，你可以跟他分享，让他很确信，神真的是可以做到的，赦罪。神赦了我们的罪以后，我们要去享受那个什么被赦免的喜乐。好，我想我们每个人都有这样的一个经历，对不对？特别是我们当做错了，老板把我们找去，说了一件，然后就说好，这次我就放过你了，下次不可以哦。我们转了头，我们其实老板虽然在他面前好像一点那个很可怜的样子，可是一转头说，他终于放我一马，对不对？我们都有这种经历哈，但是我们跟神之间的互动有没有这个经历？说，神赦免，真的没有这个罪了，那个担子就没了。好，
当我们有这种经历的时候，我们可以跟小朋友非常有把握的说，神会，因为他是神，什么都会，他绝对可以做到。好，确信圣经是神的话，是绝对的真理。老师们一定要确信，圣经是神的话，是绝对的真理。为什么？因为现在实在有太多的学说论作，特别是我们活在这个末世的时代里面，有太多的异端的东西出来了。若是没有神的话语，真正的成为我们每一天生活的准则的时候，我们很容易被迷惑。所以我们要绝对的，圣经是绝对对的，而且是唯一的真理，是绝对不变的。可能小朋友会说，老师，圣经里面说的不一定对哦，因为我们学校的老师说，人是由猴子变来的哦。哎，主日学老师怎么办？主日学老师怎么办？你知道吗？去找资料，对。然后呢，一定要告诉他们，可以他们，其实那个进化论那只是一个论说而已，还没有实验证明出来，对不对？所有的东西都要证明，可是这个进化论到现在还没有证明出来，只是一个论说，只是一个人的想法。只是一个人的想法，但是你不要以为孩子们他真的不知道哦，他也很厉害。有一次我们出去的时候，我们正好讲到创世纪神的创造的时候，有一个小朋友问了一句很可爱的话：亚当有没有肚脐眼？哎，老师们回答，我知道现在有科学的哈，有很多不同。哎，亚当有没有肚脐眼？请给答案。我对，多灾。哎，老师们，亚当有没有肚脐眼？还穿戴。吓我了！国小4年级的孩子，不要小看他们。在这时候，你要不要相信圣经？或者他问你的问题把你问垮？那一年，我的同工拿了小朋友写的那张纸条来，爱哭了，快哭了。对不起，小朋友问这个问题，我一看，我说好，这个孩子很聪明。啊，怎么答？说好，我们祷告，求神给我们智慧怎么答。那天我就跟小朋友讲，小朋友，亚当有没有肚脐眼不是绝对重要的，可是有一件事情你们一定要记住，凡是从妈妈生下来的，一定有肚脐眼。而且你看神创造我们多奇妙，两个眼睛是对在一起的，而且是那么棒。两个耳朵是对在一起的嘛，是那么棒，不是一个前一个后，眼睛也不是一个前一个后哈。然后嘴巴呢正在中间，也不是歪在右边，也不是歪在左边。你看神创造我们2只手多么棒！所以请小朋友记住，凡是从妈妈生下来的都有肚脐眼，然后我们神所创造的都是最好的。小朋友，你满意这个答案吗？好，谢谢你们。但是问这个问题的小朋友，我要告诉你哦，你非常的聪明，老师都还没有想到的问题，你想到了，你很厉害。圣经没有那么清楚告诉我们亚当有没有肚脐，对不对？但是在这个时候，一定要让他知道，要让小朋友知道，亚当有没有肚脐眼不是绝对重要的。你要知道，有很多那些述说论哈，想要推翻创造，所以他们想出了很多很奇奇怪怪的问题。但是我们一定要坚持。好，当然我要做这个答案的时候，我有跟当地教会的牧师说：“牧师，你要在哦，我给的答案不对，你要讲。”牧师就坐在那里。
然后答案完了以后，当然他补了一些，他说人是神创造的，这真的是人创造的。但是呢，就像刘老师刚刚说的，凡是从妈妈生出来的都是有肚脐眼。好，然后呢，他又补了一些真理的教导，我真的很感谢。啊，所以确信绝对是真，除了他以外没有别的。老师要有这样子的相信，要不然的话小朋友。所以当我们知道说他是绝对是真的时候，你告诉他，创造论是绝对真的。我们都是神创造，所有的都是神创造。OK， 胜过试探的经历，啊，胜过试探的经历，我们每一天都在遇见试探。大大小小，只是有的时候我们会意识到，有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意识？它就像那个什么，像那个小小的小东西，那个偷偷的潜进了我们的里面来。有的时候我们没有感觉到。有一天，有一个人就说：“哎，你怎么把你自己弄得那么累？”我说：“对呀，我为什么要把自己弄得那么累？一天工作1个礼拜工作5天，有的时候几乎是每一天都是超时的，10个小时、12个小时这样子的工作。你知道吗？那个试探就来了，说，可以不可以去推掉周6的服事？推掉周日的服事？那种体恤自己的那个东西就会出现，然后往往就说要不要推，自己会挣扎一段时间，但是我很感谢神，往往就是说这是神的工作，我不能推，就是这样，很容易哦，很容易哦，很容易。特别是上几个礼拜我自己身体不舒服的时候，我甚至早上眼睛张起来说，今天就请个假吧，不要上班，因为头不舒服。你知道那种很容易那种懒不要上班的那种念头就进来了。但是要去胜过它，那个不舒服并不是不舒服到我不能工作，我为什么可以？我不要躺在床上，感谢主，就是很快的就胜过了这个东西，然后就起来灵修祷告，然后换衣服上班去。所以很多的时候这种他们是很 tricky， 然后就潜进来了，就在无意中就潜进来，然后就让我们有的时候很容易落进去，求神真的让我们很警醒，不要落到胜过试探的经历。OK， 自己要有正常的灵修生活。好，老师们，读经祷告等不等于灵修？读经祷告等不等于灵修？特别有一些教会呢，鼓励速读，对不对？新约3篇，记4篇2篇，什么旧约5篇，怎么然后一天要读多少？好，等不等于灵修？读经祷告不等于灵修，但是灵修就必须先有尊敬、敬畏、安静的心。读圣经读经祷告和存着敬畏的心、安静的心、专一的心读经思想是很不同的。所以读经祷告不等于灵修，可是灵修的必须有读经的，但是这个读经、这个祷告是不同的。是不同，是思想里面的意思，熟读里面的话语，然后让其中的真理我们能够明白过来，并且把它放到我们的里面来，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执行出来，这个才是真正的灵修。所以我常常说，为什么用灵修这2个字，我觉得很棒啊！
我属灵的生命有问题，修理一下。属灵的生命有问题的要修理，我们每一天的属灵生命都必须来到神的面前，让神来修理。用什么修理？用他的真理修理我。这个修理不是打，是 repair 一下，不是 punish 一下。OK。所以我很高兴灵修这2个字，就是我属灵生命有问题，我需要修理。每一天都需要。有一个牧师说，基督徒的重生得救一次就够了，但是每一天必须在神的面前怎么样认罪。我们怎么知道我们有罪？我们怎么知道我们需要悔改？我们要回到圣经里面来。圣经里面有很多的记载，圣经里面的真理教导我们，告诉我们什么是错的，什么是对的，什么是我们需要改，什么需要我们更新的，什么是需要我们去遵守的，什么是需要我们去小心。所以为什么要灵修？每一天都要有 ，OK， 要有正常的教会生活。很多人说我已经读经祷告了，我也看了很多属灵书籍了，我为什么要去教会？教会生活是很重要的。我刚刚已经稍微分享了，教会生活呢，除了我跟肢体互动之外，其实最重要的是来听讲台的教导，在我灵修当中我不懂的，我还没有了解的，我透过讲台可以帮助我，然后更深的去知道，而且更懂得如何把它带到生活当中来，使我的生活当中能够活出神的话语，活出神创造我当时的形象。因为我重生得救了以后，我已经回到了怎么样原来的那种尊贵的地位上，尊贵的身份上。OK， 好，尊重神在我们生命中、工作中、精神感情中、婚姻中、家庭中、人际关系中的主权哦。我们很容易说尊重神的主权，对不对？但是在这些的东西里面，我们有没有尊重它？不只是只有工作的主权，不只是婚姻的主权，是我一生所有的每一件事情的主权。我们是不是尊重神的主权？而是说，神，你不要插手这件事情，你不要插手这件事情。我要选择婚姻，神，你不要插手，因为我现在喜欢的那个人不是基督徒啊。但是你说信和不信不能符合，所以神，我自己处理。好，如果我们真的是神的孩子，我们很清楚知道我们的一生都在他的手中，我们一生他已经计划好了，所以我们根本不用担心我把这件事情交给他，他会做错。只要把这个主权尊重他这些主权的时候，我们一切都会是很好的。当我们在健康上面，我们等一下会讲到，最后会讲到的身体的装备。可是呢，在健康的这个部分呢，我会说尊重神的主权的意思就是说，有的时候神真的会给我们一些我们无法理解的疾病，真的是无法理解的疾病，就好像我上2个礼拜那种头痛法，我真的是无法理解，连我自己都没有办法形容，就是不舒服。但是到了最后，我说神，谢谢你给我这个疾病。当我说出了神，谢谢你给我这个疾病的时候，其实我已经尊重神在我这个疾病上面的主权。如果不是他同意的，这个东西不会临到我的身上，所以我尊重。但是神，你来处理，很快的就好了。OK， 我们很容易说，我很尊重神的主权。你看，我为了这个工作的时候，我祷告很久。但是呢，最后，因为他薪水很高，所以神啊，你一定要让我去这个地方，因为他薪水很高，正是我家庭需要的。因为这个人是我很喜欢的，神求你让我跟他在一起。OK， 然后呢，真的结婚的时候，你看我都尊重神的主权，但是即使前面是怎么样，
我没有说神，我把我的工作，我把我的求职的工作交给你，你把我放在哪里，我就在那里，然后让我怎么样，心里生很平安。我把这个婚姻交在你的手中，我把我的感情对象，把我的婚姻的主权都交给你，你给我什么样的姊妹，或是你给我什么样的弟兄，神，你都让我知道，我们所要建立的是一个基督化的家庭。OK， 有的时候真的是很不容易，但是我们要开始慢慢的来学习。为什么？因为我们也要教导我们的小孩子，教导我们的儿女，教导我们主日学的小朋友怎么样？看重神在我们身上的怎么样权利？你不能告诉他说神在我们身上主权，他搞不清楚。神有权利来管我们，神有权利来怎么样，在我们的生活里面做每一件事情，因为我们是他创造的，他是我们的天父。就好像爸爸妈妈有权利一定要孩子要吃饭，爸爸妈妈有权利一定要孩子读书。孩子不能够说我不，可是爸爸妈妈说你就是要，为什么？这个就是父母在儿女身上的管教权。那神既然父母在儿女身上有管教权，神在他的儿女身上他也有主权，绝对的。好，所以一定要尊重。好，把信仰带进生活里面。不管是在工作啦，是在言语行为上面，当然把信仰带进生活里面不是那么容易。有一次我去一个教会训练主日学老师，训练完了以后，也在那个教会投入了一段时间教主日学。然后最后主日学校长说：“哎，你快走了哈。”我说：“对。”他就说：“那你要不要跟主日学的爸爸妈妈们有一个座谈？”我说：“很好啊，看看。”这些小孩子在教会的成长，父母如何的看待？好，那就举办座谈。然后座谈的时候，我就说爸爸妈妈，谢谢你们把孩子送到教会来哈。有一些是不是基督徒，但是有一些是基督徒。我们希望孩子们呢，不只是在教会主日学老师帮助他们在信仰上面认识神而已，我们也希望他们在家里面。父母，特别是基督徒的父母，也能够帮助他们在信仰上，你知道吗？马上有一个人举手，而且那个举手的那个家长是谁？是一个中学的校长。他举手，我说怎么样？我们又没有读过神学，我们怎么知道？我们怎么知道就教他们？我说对，这个有学问的人还是想的比较周到一点。哇！我知道他是中学老师，我知道他来头不小，马上就问这个问题。我们不是读神学的，我们没有神学基础，没有神学背景，我们怎么教在信仰上面教导孩子？我就说好，请问，当你的孩子拿成绩单回来，数学不及格的时候，是红字的时候，请问爸爸妈妈们第一个反应是什么？每一个人都讲嘛哈，骂他。因为他不读书，对不对？然后呢，不准他再玩电动，不准他怎么样，然后大家都有他第一个出现，然后第一个动作的，然后呢，接着呢，叫他乖乖读书，然后再接着呢，管他读书，管着他读书嘛，然后再接着呢，请家教。我说那再接着呢，都没有声音了。我说。最重要的是什么？大家就说，已经该做的都做了，骂也该骂了，对不对？管也该管了，跟也该跟了，请家教的也该请了，那还有什么可做的？我说有没有带他们祷告？有没有带你的孩子祷告？数学不及格，透过祷告去知道孩子的问题在哪里。应该是先祷告说：“天父，某某某这次数学考不及格，天父求你帮助我们要改进，要怎么改进？天父求你告诉我们要怎么去改进，然后再
祷告完了以后再好好的坐下来跟孩子谈，是老师讲你听不懂，或者是你上课没专心，或者是你该做的作业你没做，该复习的功课你没做，或是问题在哪里，一个一个去解决。如果到了最后真的是这个孩子就在数学上没有这个天分，那你只能够怎么样？去请家教来帮助他开启他那最基本的东西，让他能够了解。当孩子做错一件事情，或者他在某一个失败上面，某一件事情失败上面，如果家长先带他祷告，这个就已经是把信仰带进生活。不要先骂他。哦，我这样讲完了以后，所有的家长才原来是这样。我说这个就是信仰的教导，就在这里，并没有让你跟他长篇大论什么学说，在圣经里面并没有这样的说，所以那个学说是错误的，什么学说是对的，因为圣经里面有根据的。在家庭的信仰教导不是教导理论，而是教导实际。好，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好，最后一个在灵里面的，在这个属灵上面的，不要把别人神格化，也不要把自己神格化。特别我们很容易把传道、牧者、执事、长老神格化。什么叫做神格化？就是他很棒，然后呢，他所做的每一件事情呢，都要怎么样？要跟圣经一样，对不对？然后都拿来检验，放大镜，对，都放大镜，然后检验。他说，牧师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长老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好，不要把他们神格化，因为我们都是蒙恩得救的罪人。也不要把自己神格化。什么叫做自己神格化？就是说，我是基督徒，你信的是假神，不要有这样子的一个态度。特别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社会，基督徒的比例是很低的，你不可能你碰到的每一个人都是基督徒。你如何在非基督徒当中活出了神的形象来，那才是一个很棒的见证。不要说因为你不是基督徒，我曾经就碰过了一件这样子的事情，所以我觉得我才会把这个东西写在这里。有一天有一个年轻人。也坦白说是基督书院的学生，然后他就哭着来了，六姐，我说什么事？你向来就是一个快乐宝宝，怎么今天变成这个样子？学校把那个基督徒跟非基督徒分成两种，分成两派啊。我说弄清楚，你们都是基督书院的学生，我们并没有这样分啊。他说某某人分了。我说他怎么分法？他说他跟我们讲话的时候，就对基督徒说。基督徒的同学，你们是有福的，你们的未来神必定祝福。非基督的同学，你们要小心啊！你们如果不信神的话，没有神的祝福在你们的中间，就要把我们分开了。我说好，对不起，我跟你讲对不起，但是我要很清楚的告诉你，我们没有分，你们在我们的眼中都是很可爱的孩子。而且，即使你今天不是基督徒，但是我仍然要告诉你，神非常的爱你，神没有把你分开掉，神还是爱你。问题只是你要不要接受他，在你的心中而已。那个就跟他讲了好久，终于他讲到了，他笑笑的走出去。我希望他现在已经是神了。不要把别人，不要把基督徒神格化，自己是神的孩子，也不要把自己神格化，觉得我很棒很了不起，你们所做的都不对，我做的才是对，因为我是合乎圣经的。这个是很危险，无形中会把传福音的门就这样关掉。OK， 好，暂时停在这里。我知道你们已经很累了。